好，目前已经担任多年政委，必定给你的人生中带来许多不一样的人生经验跟色彩。想请问的是，就现况而言，你从未来对政委卸任之后的这个规划，会往 IT 领域继续精进，还是有其他想要开创的未来哦？那这个问题有一个很错误的假设，就是我是full time 担任政委，不能做别的事情，但是不是这样子。我是非常的斜杠啊，就是我一方面担任行政院政务委员，但是我一方面又是7个国际的非盈利的社会创新组织的理事，那所以等于是我同时在7个不同的创业计划当中，但是我一方面还在当政委。那为什么可以这样？不是因为什么特权哦，任何公务人员他只要没有收钱，都可以去兼职。但是有收钱的兼职才会出问题，如果是没有收钱然后又是公益性的事情的话，最近人事行政总处才有跟全序部一个新的函示，就是你只要报备给长官就可以了，甚至连签合都不需要哦。那所以就说自己找事做绝对是非常容易的一件事情。那为什么我要参加这么多国际上面这些非盈利的创业的项目？那当然一方面有一个非常实际的理由，就是在联合国或者是一些多边的国际组织里面，我如果是拿这个民国的政务委员的这个身份的话是进不去的，就是那一栋大楼都进不去。但是我如果说那我是 Radical Exchange 的理事， Digital Future Society 的理事，或者是什么的理事的话，我突然就进去了，因为就是专家在那边也是有席位的。那所以因为要就是让国际上面的朋友听到我们相关的故事，那在多边尤其是就是 PRC 政权在里面的那些组织，那大概就是透过这种比较曲线的方法进去了。那但是另外一个原因也是因为确实我们在这边去做一些治理或者民主的推广的时候，我们的 natural ally 就是我们跟我们很自然的会结盟的这些伙伴，是好比像说像以太坊这个区块链。那我跟 Vitalik Buterin 就是以太坊的创办人之一吧，现在就是在一起创业嘛，在 Radical Exchange Foundation。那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去把在以太坊那边试出来的一些新的民主的做法，平方投票法、平方融资法什么之类，那在以太坊那边试出来之后，我们立刻拿到我们的总统杯黑客松、我们的总统文化奖、我们这边的影响力投资什么之类的这些政策上面来用。等于是说我在以太坊 Radical Exchange 那边是研究部门，那我在行政院这边是开发部门，就是研究完的东西会是变成已知了，然后我们拿到我们的民主政体来使用。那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一方面是所有在以太坊就是投入这些民主治理的人都知道说，台湾是他们的 natural ally， 就是都很愿意来台湾，实际上很多人拿了金卡就跑来台湾了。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我们在这边所做的一些贡献，那等于这些人是好像比我们的大使馆有的时候更有用的一些大使，因为我们并不是在每个国家都有大使馆，但是以太坊的研究者全世界都有，那所以他们就可以把我们在这边的一些成功抑制这个假讯息啊或者防疫啊或什么的经验，透过他们自己的转移，再去他们的那个当地说，那我们也要用台湾模式，或者甚至是施加一些压力，让他们的政府会用我们这边的一些使出来的做法等等。所以在外交上面当然就是双方面都有好处，所以对我来讲就是不管是不是担任政委，我当然就是继续做这样子一件事情。那我当然很感谢就是大家愿意就是缴税让我全职做其中一个部分，所以其他的才可以不收钱嘛。那但是不管收不收钱啊，我大概在做的事情都是相同的，希望回答这个问题。